老公，今天这么早，妈妈，你来啦？那个，你让我给妈买的东西，我都买回来了。你们年轻人啊，别整天就知道玩。妈，您说的对。怎么办呢？哎呀，没事。这怎么能在床上吃零食呢？坏了，我早上吃完零食上了个厕所，忘收了，怎么办啊？妈。哎，妈，我早上吃的。你吃的？哎，是我忘了收拾了，我现在去收拾。没事，我收拾就行。你呀、啊，哼，还有两个菜，别忙活了，妈。老公，妈做的饭我真吃不惯，我想点炸鸡，可妈都做好。那你和妈商量一下吧。哎，别，哎，妈，是不是饿了？你们先吃就行。妈，我想吃炸鸡。娜娜说你忙活半天了，不让我点。想吃就点，那我少做点饭了啊。好嘞，谢谢妈。想吃多吃点，不顾再点。我吃饱了，你们慢慢吃啊。哎呀，明明说的是你想吃啊，妈怎么就单独给我夹了？你忘了吗？我从小到大都不爱吃炸鸡，还有我从小学三年级就已经不吃零食了，因为之前在床上吃零食没少挨我妈的揍。那就是说你妈都知道，那她怎么不反？傻瓜，我妈早就知道我在为你撑腰，自然也不会为难你了呀。吃饭。有病。妈，娜娜给你买的衣服到了，我给您放卧室了啊。娜娜又给我买新衣服了，你可得好好带在家啊。嗨，必须的。